宇智波葵的传奇旅程还在继续。日本女星森川葵呢，约有着高超的复制能力，所以又被网友称作拷贝忍者写轮眼的继承者。她在节目真假验证中时常挑战各界达人的独门技艺，但疯狂的是不论多难，森川葵总是能够在短短的几个小时甚至几十分钟内就完美的重现达人练了超多年或甚至一辈子的技巧。森川葵成功挑战过的项目包含了转笔啊、变魔术、吹泡泡、火舞、花式桌球、打水漂、剑玉拉桌布、花式撞球等等，多不胜数。最狂的事迹呢，则是有一次有位花式十彩的老师呢，就被森川打败之后就直接宣布隐退了。2020年时，森川曾经在节目上面向叠杯国手学习叠杯技巧，当下呢就缔造出了全日本第三名的惊人成绩。后来森川呢私下持续的钻研叠杯，竟然真的在今年进入日本代表队，在2023竞技叠杯亚锦赛当中拿下了一金一银一铜。该不会下一次我们就要看到他参加奥运了吧？看来啊。